新正式成立的日子，欢迎新朋友、老朋友的大力支持，没有你们的大力支持，就没有乐图的今天。本着回馈社会的意愿，乐图将继续以最好的质量、最合理的价格，提供最佳的服务。乐图追求的是服务无止境，客户服务客户满意100%。好。大家好，谢谢各位朋友的光临，也谢谢各位老朋友、新朋友能来到贵地，乐图修车今天正式开张。今天能够建成，也是得到很多在座的各位的支持，所以我们非常感谢大家。作为回馈，我们将继续秉着提供最好的服务、最好的价格来为大家继续服务。所以希望大家能够多多支持乐图，大家作为乐图汽车维修中心也是一个家，有时候我也希望能够团结一起，为我们维多利亚新开的乐图维修出一份力，好不好？好。大家在新一年当中，身体健康，生活愉快，大家都精神，每一天好过一天，好不好？好，谢谢。我也希望这个Happy Roads 越做越大越做越的业务越多除了修车，还有其他的，我们都谈过能够业务大以后，能够为我们的华人、为我们的国际学生、为我们中国来的学生以后在这里就业，创造一些岗位，这也是我想做的，因为我。也祝贺乐图汽车维修中心开业大吉，谢谢。希望他老板事业顺利。好，祝Edward生意兴隆。Wish Edward all the very best. Edward and Lewis, I know this will be a wonderful place to come and have my vehicle repaired in the future. Best wishes to everybody here. 乐图汽车维修中心开业，特别兴奋，我们这修车有着落了，希望为大家服务的好，满意的好，谢谢。生意兴隆，财源滚滚开业大吉。咱们这个华人的第一家车行嘛，这个生意兴隆，生意越来越好祝乐图汽车维修中心开张，希望他们在将来的日子里服务无止境，满意100%。热烈庆祝维多利亚第一间华人最大的修车行乐图修车生意兴隆，开业大吉，好不好？就是热烈祝贺乐图修车中心希望你们生意兴隆，100万利，谢谢。热烈祝贺乐图汽车维修中心开业，愿我们的维多利亚的华人企业越来越壮大。